七彩金木鱼。第一条呢是黄色的头，紫色的尾巴，身体呢有各种颜色。另外一条呢是绿色的尾巴，粉色的鱼头，同样呢身体的金木也是由各种颜色组成。那我们来打开看一看吧。先来看看这一只，原来里面是有什么呀？可以吃的。看一看，汉堡糖，这是小朋友们喜欢的吗？我们再来看一看另一只小鱼，打开，里面也是一个，也是一包零食，这是什么呀？好像也是软糖哦。好，是披萨软糖。一盘分成了四份。七彩金木鱼